府之言，就是符节王墓的墓口。我说你咋就这么不听劝呢？那地府之眼下面镇压着一只千年的恶鬼呢。乡亲们呐，封建迷信才是真正的恶鬼。我说你咋就这么不听劝呢？小凯，大家都小心点。疯了，这玩意儿转回来了。既然石像可以转的，那就一定有他的道理。马别脚和落地鸟，直接将龙和狗调换位置即可。快走！最后一次。